大家好，我是乡村守护者皮皮哥。刚才呢1点半和2点钟的时候，下了一点暴雨，下了1个多小时或2个小时，4点多停了。停了以后，现在这个树叶上、树枝上还有一些那个水珠。你看这个荒草又长满了，这就是这个桃树后面那家巢树。我刚才在这个抽空呢去搅了一些这个构树叶。搅这个构树叶呢，准备是来喂兔。我昨天给兔搅的那个玉米杆上半部分，但是兔子好像不太喜欢吃，所以每到下雨要来临的时候，明天要有雨的时候，这个构树叶反而成了兔子的救命稻草。给大家搅上多搅一点，因为晚上、明天还有明天晚上，甚至到后天早上，要下雨的话，到后天早上都要吃干净的。这上面还有点水，拿回去晾晒一下就可以了。晚上的话，到时候晒时间长一点，因为现在马上又要下雨了，晚上是大雨。这抽这块呢，你看现在是晴了一阵以后，6点以后到7点左右，它又一次大雨。你看现在吹的风都是凉风，凉飕飕的，所以这就是夏天，雨来说来则来，说快则快。所以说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猝不及防上午呢刚好把那个所有的干叶叶全收完了以后，就等待着这场大雨了。其实下个雨也确实挺好的，起码天气凉爽了。我现在这个左眼睛已经是黏糊糊的，已经热的里头是很难受，所以说希望尽快赶紧把这个大雨再降次降温，今天晚上好睡个舒服觉。好，不啰嗦了，我要继续搅这构树叶给兔当干粮了。谢谢大家支持。